好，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台北市动物园来公布到这个石虎三胞体名，分别是用这个华语念较顺，猫熊、猫兰甲猫孔。啊，伫这个石虎妈妈的照顾下，三兄妹仔顺利来成长。动作真溜咧，石虎妈妈前一脚才甲头一只宝宝掠转来，一外头另外一只搁走出去。伫石虎三兄妹仔出世满42天，动物园公布石虎宝宝的名。大兄猫熊是正港好蓝，二兄猫蓝上顶高水甲，互人想要感冒。妹妹猫孔代表介意猫仔。石虎妈妈频频震动身躯，互囡仔会使困甲搁较舒适。三兄妹仔伫妈妈的照顾，风饲甲真健康。这是台北动物园过28年了，搁一摆有石虎宝宝出世。毋过三兄妹仔和妈妈搁伫保育区生活，什么时阵会使和大家拍招呼？未来敢会野放？这个问题拢必须等石虎保育平台和保育单位讨论才会决定。